現在遊戲行業的現狀是什麼？是不斷提高的遊戲售價，是 3A 大作動輒上億的開發成本，是所有人都在做的服務型遊戲，是把完整版的遊戲拆成 DLC 的單獨售賣，是充斥着 DEI 元素的強行說教，是全價 3A 遊戲首發即災難的拉胯優化，等等等等。那在這樣的行業背景下，什麼樣的遊戲才能被稱之為年度遊戲呢？在我看來，一款年度遊戲要在好玩的同時做到足夠的獨特，有自己的亮点，且更重要的是，它要給整個行業的從業人員帶來啟發，带來改变，尤其是在当下游戏行業現狀如此不堪的情況下。而這時出現的33號遠征隊就顯得格外的振奮人心。有些 JRPG 的老粉可能會反駁我說，這個遊戲其實也就還行，談不上多驚豔。但是如果我告訴你，恰恰是因為它的這份普通，才讓它更有資格拿下年度遊戲的桂冠的呢？其實這個遊戲在剛出的時候，我就預測它將會拿下 Game of the Year， 現在果然是不出所料。今天的這期節目，我想再來好好說說為什麼33號遠征隊一定也必須要拿到2025年的年度遊戏，以及我個人對 TGA 這個獎項的一些看法。大家好，歡迎來到對我頻道，我是老九。33號遠征隊這款遊戲油畫般的美術風格和史詩感極強的配樂，絕對是它成為2025年最閃亮黑馬的原因之一。但是我認為大家都追捧這款遊戲的更重要的一個原因，還是因為玩家們已經受夠了。最近我看到有篇評測說，這個遊戲在 Metacritic 上面的評分是被刷出來的。說實話，當我看到2萬多個玩家評分，我也覺得有點不太自然。但是我們得透過現象看本質，這種現象更大的可能是一群早就对歐美 3A 大廠失望透頂的玩家，正在用自己的方式投票发声。不管這些刷分的玩家到底有沒有玩過這款遊戲，他們其實都想要做一件事情，那就是讓整個行業聽到自己的聲音，給當今已經爛完了的 3A 遊戲產業設立一個新的標準。你想想看啊，這款遊戲從創意的誕生到最終的發售，再到最後一炮而紅的全過程，可以說是一場遊戲玩家對於整個腐爛行業的復仇。它的開發人員是以前在育碧做遊戲的。育碧是什麼公司啊？育碧就是那個為了把遊戲商業化到極限，瘋狂走向過度工業化生產，最後親死掐死了自己創意基因的典型代表。你覺得玩家现在一边倒的討伐育碧是為了什麼？還不是因為看到自己從小玩到大的 IP 被這家公司各種糟蹋，才恨鐵不成鋼的嗎？而就在這樣的情況下出走的一批前育碧開發人員，實實在在的證明了，只要擺脫資本的流水線和枷鎖，只要不再為 KPI 和氪金系統服務，真正熱愛遊戲的人依然可以重新做出讓玩家熱淚盈眶的作品。33號遠征隊的成功，本質上是一場對於現有 3A 遊戲生產模式的全面否定，它是一記狠狠地抽在這些大廠臉上的耳光。如果說 Sandford 的開發人員沒有離開育碧，這部作品在育碧的內部，我估計連初審都過不了。你想在2025年做一個回合制的遊戲，這種想法在那些高管眼裡根本就無異於自殺。這些高管想要的是什麼呢？是服務型遊戲，是大逃殺，是現在最流行的撤離射擊和 AI 回合制。那種東西太大膽太冒險了，而現在的育碧根本就沒有這樣的魄力去承受這樣的風險。這個行業的其他大廠其實也是一個鳥樣，這些上市公司都太大太臃腫了，他們往往只會選擇最安全的路徑，然後一直重複，直到玩家被榨乾到一滴不剩。所以做出來的東西平庸到無以復加。我們眼睜睜地看着遊戲的價格從60美元漲到70美元，再到如今的80美元，速度之快堪比光速。而我們得到的唯一的解釋，就是那些大公司所聲稱的現在做遊戏的成本太高了，是他們不得不漲價。可現實的情況真的如此嗎？真實的情況就是没有人要他们动輒就雇傭成百上千人的開發團隊，也沒有人讓他們在一些無人在意的細節上大把的花錢，動不動就是上億美元的開發成本，而且很多時候營銷的花費甚至比遊戲開發本身還要貴。這種病態的開發模式在遊戲行業這個以創意為主導的行業是行不通的。而33號遠征隊卻做到了那些大廠口中不可能的事情，那就是沒有超大型的團隊和上億的開發宣發成本，一樣可以做出 3A 的品質。在這裡有的人可能就要說了，其實他們的開發人員不止33個人外加一條狗啊，他們找外包了，實際上的開發人員高達400多人。
对，你說的沒錯，確實有外包人員的參與，但是最終花了多少錢呢？也不過才1000多萬美元啊！而它的售價僅只有50美元，首發的時候還給咱們打了9折。這些鐵一般的數據都證明了那些只會找借口的大廠錯的有多麼離譜，借口有多麼的拙劣。開發成本高的原因根本就是他們自己的咎由自取。這些錯誤的商業決策不是遊戲玩家做的，但最終的後果他們卻讓我们所有遊戲玩家來承擔。33號遠征隊確實普通，普通在哪？普通在他平平無奇的預算、平平無奇的開發團隊和幾乎沒有宣發的宣發。但就是在這款如此普通的遊戲裡，你卻能感受到開發者的用心，在遊玩的過程中感受到他們的熱情，讓你自然而然地把這款遊戲和其他的那些自稱是3A 的大作區分開來。這些開發者在離開大廠的體系之後，用極低的成本反而做出了更像完整遊戲的東西。這種情況在今天的3A 市場已經變成了一種奢侈。而也正是因為33號遠征隊的這份奢侈，才會讓人記住，才會讓人忍不住的去推薦、去傳播。當你被餵了太多預告片騙局、DLC 切割、首發半成品、微交易塞滿的產品之後，你只要看到一個像樣的、價格不離譜的、態度不傲慢的遊戲，你都會本能的想去要保護它。玩家想要的從來就不是什麼天文數字的預算，也不是什麼頂級到爆炸的畫面。絕大多數時候，你的遊戲只要在好玩的基礎上有1-2個真正屬於自己的亮點，有一點真誠，有一點勇氣，其實就已經贏了。TGA 今年的提名裡還有另外一款我同樣非常欣賞的作品，那就是《天國拯救2》。我必須承認它的可玩性和沉浸感做得非常的出色，把中世紀世界的細節打磨到了極致。無論是日常生活交易系統，還是戰鬥與任務的設計，都能讓人產生強烈的代入感。它在劇情自由度和玩法深度上都扎實的可怕，構建出一個真實而厚重的世界，而且優化也很到位，玩起來很順暢。這些優點都讓它配得上年度遊戲的稱號，但是即便如此，在我的心裡，年度遊戲這一票仍然要投給33號遠征隊。為什麼？我想讓你再回想一下視頻開頭的問題，那就是年度遊戲的稱號到底應該頒發給什麼樣的遊戲？因為我認為在當下這個特殊的行業節點，年度遊戲這個獎項必須承載比表彰出色作品更沉重的使命，它應該是一面鏡子，照出行業的現狀，也應該是一個路標，指明未來的方向。《天國拯救2》是一部偉大的作品，但它的震撼源於前作精心打磨的成熟框架，它進行了一次近乎完美的深化與擴展。其實說白了，如果 TGA 選擇《天國拯救2》作為年度遊戲，我也完全可以理解，它的完成度和可玩性確實值得認可。而33號遠征隊帶來的是一種截然不同的驚喜，這種驚喜不只來自於它遊戲本身，更來自於它遊戲之外的整個故事。一群從大廠逃走的開發者難民，用相對極低的成本和真誠的創作熱情，完成了一場對當今僵化3A 產業的復仇。它的存在本身就是一個強有力的聲明。如果說按照我們今天討論的標準，也就是好玩、獨特，並且對行業有啟發意義，那麼去年的年度遊戲本應該屬於《黑神話：悟空》。它同樣來自一個全新的團隊，擁有獨特的中華文化視角，以驚人的完成度挑戰了動作遊戲的標杆。其文化輸出的意義和對產業的衝擊力有目共睹。但結果我們都知道了，獎項頒給了索尼的宇宙機器人。可是這個結果我一點都不意外，它暴露了 TGA 評選機制的核心矛盾，那就是決定獎項歸屬的並非純粹的作品質量，而是一套由傳統西方遊戲媒體所主導的與大型發行商利益深度綁定的評審系統。這些傳統媒體就是典型的 Access Media， 他們本身甚至都不是遊戲玩家，而是一些無法進入常規媒體工作，所以才退而求其次的媒體從業者。因為不是玩家，所以沒有熱情。當熱情不在，他們的生存邏輯就很容易與 3A 大廠的宣傳週期緊密相連。你想讓他們將最高榮譽頒發給一個徹底在其敘事體系和利益網絡之外的作品，無論是來自文化異域的黑神話，還是反 3A 工業邏輯的33號遠征隊，都像是在要求他們親自砸掉自己吃飯的飯碗一樣。
那麼一個尖銳的問題就來了，如果這套體系本質如此，那為什麼今年33號遠征隊還能被推到聚光燈下，甚至還拿下了年度遊戲呢？今年的情況不是因為評審突然良心發現，也不是因為資本突然轉向小成本制作的陣營，而是因為玩家的聲量第一次真正形成了強而有力的外部壓力。Metacritic 上那看似異常的評分潮，社交媒體上山呼海嘯的討論，都不是偶然，也不是跟風，而是玩家群体积壓多年的怨气，是对涨價、对半成品、对强行灌輸 DEI、对微交易进行的一次总爆发，是对 3A 產業現狀的一次憤怒的宣洩。黑神話悟空已經測試出了這套腐敗體系的底線。當玩家的呼聲與傳統遊戲媒體的利益發生衝突時，去年的 TGA 選擇了維護其固有的權力結構，但今年33號遠征隊將這場測試推向了臨界點。來自玩家的外部壓力已經不可同日而語了。如果說去年還是一種東西方文化差異所引發的爭議，那麼今年則是一場關於行業道路的全民公投。所以 TGA 沒有再次忽視這種量級的聲浪，不然其獎項的合法性將受到前所未有的質疑。Later， 當資本主導的巨輪陷入同質化與過度擴張的泥潭時，真正能破局並贏得人心的，往往是那份被大廠遺棄的真誠與專注。展望未來，33號遠征隊的成功必然引發牽連整個行業的連鎖反應。我們很有可能會看到那些3A 大廠開始嘗試借鑑這種模式，推出所謂的回歸本心的作品。然而，根深蒂固的大廠文化與對利益無盡增長的追求，很可能讓他們還是只能學到皮毛。最終，這些效仿之作恐怕仍然難逃被強行塞入服務型內容、微交易或者公式化開放世界的命運。而真正的希望在於無數受到鼓舞的中小型團隊與獨立開發者。Sandfall 為他們照亮了一條可行的路徑，那就是遊戲的開發其實無需對標天文數字的預算，最關鍵的還是在於找到屬於自己的核心亮點，並以極致的熱愛去打磨它。33號遠征隊的成功為行業樹立了一個新的標杆，將激勵更多開發者勇敢探索獨特的創意，以爭取那些厭倦了工業罐頭、渴望獨特體驗的玩家。一個更加多元、健康，以創意和玩家體驗為核心驅動力的遊戲新時代或許正在開啟，火焰已經點燃，星火必將燎原。Anyways， 歡迎收看地主頻道，感謝大家的陪伴。如果你也有對今年 TGA 的看法，歡迎在評論區分享，也別忘了訂閱、關注、點讚、收藏。我們下期見 ，Peace。這特好 I don't give a damn。我天，我覺得我是幫你省了100萬，天哪，特好特好。你看，你自己看。